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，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阿弥陀佛。我们先读诵一遍经典，然后读一小段，讲一小段。佛说菩萨修行四法经，如是我闻。一时，佛在舍卫国祇树几孤都园，于大比丘众千二百五十人聚。尔时世尊告诸比丘，汝等已得无量善力，当求无上佛大菩提。何以故？佛菩提者，是出世间无等等故。若未来世诸众生等发意欲求佛菩提者，当修四法，何等为四？一者，当发大菩提心，宁失生命，不应退转；二者，应当亲近善友，宁失生命，不应远离；三者，应修忍辱柔和，宁使生命不生嗔恚。四者，当依寂静之处，宁使生命不思愧恼。诸善男子，如是四法菩萨摩诃萨应当修学。尔时世尊即说偈言，诸欲求圣果，当发菩提心，策勤精进行，须依善知识，忍辱佛所赞，称为有利人。空闲圣所居，无畏游师子。尔时世尊说此偈语，复作誓言：诸有智慧大慈悲者，能修如上四种之法，其人则能解脱生死，出离魔网，成等正觉，得大涅槃。尔时世尊说此经语，彼诸比丘及诸菩萨闻佛所说，皆大欢喜，信受奉行，作礼而去。佛说菩萨修行四法经。下面我们就再念一小段，然后讲一小段。佛说菩萨修行四法经，唐三藏地婆诃罗译。这个经典虽然很短，但是像其他的经典一样，义理非常的深广。如果展开来讲，实际上就是佛所说的全部的成佛之法。所以佛讲任何经典的时候，都能够包含
所说的全部无上甚深微妙法。所以我们在解说经典的时候，就有广狭之分别，或者展开来广说，或者只是概括的说，那么都是根据不同的机缘来选择说法的形式。菩萨修行四法，当然就是讲成佛之道。那么成佛之道是不是就仅有四法呢？当然不是，但是概括起来，这四法实际上就可以包含所有的大圣修行的内容。这部经典是唐代三藏法师，名叫地婆诃罗的法师翻译的。大家知道，唐朝是一个佛教非常发达的盛世，因此在那个朝代产生了很多的译经大师。我们大家知道的有唐三藏法师玄奘大师，有鸠摩罗什大师等等。那么这个地婆诃罗也是其中一个译经的法师。如是我闻，一时佛在舍卫国其数几孤都园，于大比丘众1250人聚。尔时世尊告诸比丘：汝等已得无量善力，当求无上佛大菩提。何以故？佛菩提者，世出世间，无等等故。若未来世诸众生等发意欲求佛菩提者，应当修四法。如是我闻，这个意思大家听得太多了。简单的讲，就是阿难说，这部经典是我自己亲自听佛所说。一时就是指佛说这部经典的那个时间。佛在舍卫国是说佛讲经的时候，当时的那个国家名字叫舍卫国。其数几孤独园是大家所熟知的佛讲经的一个重要的场所，我们就不再讲其数齐元太子和几孤独长者的故事，因为这个大家都熟知。于大比丘众1250人聚，是说佛讲法的时候经常有常随的出家众1250人和佛经常在一起。尔时世尊告诸比丘，那个时候佛就告诉听经闻法的出家众。世尊是佛的10个名号之一，汝等就是你们这些，指的在座的这些比丘众，以得无量善力，就说大家随着佛陀学法已经得到了很多很多世间和出世间的利益，所以叫做无量善利。因为得到这些善法的利益太多了，说不能尽，
所以叫无量。当求无上佛大菩提，是说虽然已经得到无量善力，但是还应该继续修深入的佛菩提道，向佛的大涅槃和佛的究竟圆满的智慧这个大目标迈进，而不应该满足已得的无量善力。因为我们学佛最终的目标都是要成佛，我们每一个人在学佛的开始都会发愿，众生无边誓愿度，烦恼无尽誓愿断，法门无量誓愿学，佛道无上誓愿成。成佛是我们最终的目标。为什么要成佛呢？是为了能够广度一切众生。因为众生在六道轮回当中，如果得不到佛法，就无法解脱一切苦恼，就一定会在轮回的长河之中沉浮。为了救度众生，就必须有佛的智慧，有了像佛一样的智慧、慈悲、福德和力量，才能够圆满地救度众生，使众生不但解脱，而且最终也能够成佛。那怎么样来度众生？怎么样来成佛呢？那就要先断除自己无量的烦恼，而且要学习无量的法门。因为断除自己的烦恼，需要有各种各样的法门，用来针对自己的不同烦恼去对治和断除。那么在修行的过程当中，就有无量的法门需要由浅入深、由狭而广的进行修学，绝不仅仅是大家所误解的只要持一个咒或者念一个佛号就能够成佛。这两天我们在讲经的时候已经讲过这个问题，对一些初级的学人来说，持一个咒念一句佛号，一门深入的修学下去，这个是没有错误的。因为对于一个初学者来说，他杂念纷飞，俗事缠绕，当然需要有一个初期的转变。另一方面，当我们念佛持咒、戒杀放生、修种种的福报、接触种种的其他的法门，比如发愿、回向、忏悔等等，其实这些无量的法门用一句佛号就全部能够概括无余。比如我们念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是无上大医王，和十方所有的佛都具有同等的智慧、同等的慈悲、同等的力量，称名的功德就已经包含无量的法门。但是绝不是说我们仅仅称名就够了，因为这个称名念佛的法门如果深入展开来的话，其实也包括所有的成佛的法门。所以在净土的经典里面讲，要读诵大圣劝进行者，
我们刚才念的这个部分，也是讲我们要修学各种各样的法门，要广学多闻，在得到很多利益的情况下，要继续深入的学习各种各样的法门。就像我们四弘誓愿所说，法门无量誓愿学，而不仅仅是认为啊，永远认为只有一句佛号就够了。我们最熟悉的阿弥陀经上面讲，到了西方极乐世界，听到风声小鸟叫的声音，都在宣说五根五力七菩提分八圣道分。所以我们要多多的学习佛所讲的经典，争取能够在念一句佛号获得定力之后，能够运用这个定力去修学更广更深的各种大圣的经典，去修学各种不同的法门。我们学习净土的经典，大家平时也不仅仅是就念一句佛号，我们会供养，我们会礼拜，我们会忏悔，会发愿和回向等等，这其中就已经包含不少的法门。所以我们的心胸要开阔，我们应该知道成佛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，成佛必然要修学无量的法门，一方面对治我们无量的烦恼，另一方面为了能够度化不同的众生。下面一句说，何以故？佛菩提者是出世间无等等故。为什么已经得到无量的善力，还要求无上佛的大菩提呢？那就是因为佛的无上大菩提，它包含着非常深广的内容，我们平常所说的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就是指佛的无上正等正觉。正觉就是指正确的觉悟，觉悟五蕴皆空，度脱一切苦，这是偏重指解脱道的法门。正等正觉是说我们有等同于佛的之见，要向佛学习圆满的一切种子，这是指菩萨要修学的无量法门。无上正等正觉就是指佛陀的圆满的智慧，也叫一切种智，这是菩萨修学圆满以后成佛的时候得到的智慧。所以为了能够度脱一切众生，我们必须求佛的无上大菩提。什么叫佛菩提呢？佛的这个觉悟，佛的这个智慧，是世间和出世间之中无上深妙的法门，没有其他任何的智慧或者法门可以和它进行比较，和它能够并列，所以说是无等。第二个等呢，就是等等的意思，其他的也是一样，
它是最高的，是无上的。这个在《心经》当中也有这样的句子，意思呢是一样的。若未来世诸众生等发意欲求佛菩提者，当修四法。未来世就指佛陀在世以及佛陀不在世以后，所有的众生要想成佛，应该修习四种法门，下面就会具体的介绍。发意是指的能够发心，发起无上殊胜意乐，这就叫正法欲。我们修行靠的是什么？靠我们的欲望。这个欲望不是世间的柴米油盐酱醋茶，也不是世间的名闻利养，而是指我们要求无上的佛菩提。我们有些人常常说要消灭欲望，这指的是要断除世间的欲望，而不是指把出世间的欲望也断除掉。如果断除了出世间的欲望，我们实际上是无法修行的，这一点我们要知道。我们发愿回向都朝着最后求无上大菩提的这个目标迈进。好，我们先讲到这里，下一次继续讲。下面回向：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，我等于众生皆共成佛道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谢谢各位，阿弥陀佛。